我们都管好自己的事就好。 有什么事，坚持才能获胜。有什么事吗？一帆风顺。你好，旅行者。你好，外来者。祝你一帆风顺。左斯瓦屹立不摇。荣耀归于威普斯克。你们有完没完呢？我都快没耐性了。你没看到我在忙吗？走吧。 那些女巫可不会把自己烧。总算呐，审判可以开始了。依照惯例，已经由威奎斯特小姐选出测试方法，来证明自己没有犯下使用巫术的罪行。她选择由这位内陆人来执行测试，真是不寻常。但是，为了展现诚意，我表示同意。 第一个测试是会不会流泪，请所有人注意，威奎斯特小姐目前为止可是连一滴眼泪都没有流，被告到底有没有办法哭呢？让我们看看，好做出判决。来吧，内陆人，让他们看看。 在哭，女巫不会哭，对吧？冷静，冷静，她说不定耍了什么把戏，我们继续进行审判。第二个测试是让蚊虫叮咬，大家都知道，就连嗜血的血蝇都不会吸女巫肮脏的血。现在放出血蝇。 看看是不是会从女巫身上逃开？不用担心我，叮几下没关系的。啊！哦哦哦！好痛！血蝇没有从她身上逃开，要说的话还叮得比平常凶，真是奇怪，但还不能下定论。来进行最后的测试吧。 看看他是不是会呕吐。大家都知道，女巫不需要食物，而是靠吞噬灵魂来得到力量。她的身体只是空壳子。你能证明自己不只是空壳吗，威奎斯特小姐？我当然可以，拿督叶内陆人。 我觉得不太，他在吐，这怎么可能？他可能根本不是女巫，那我们该怎么办？安静，审判结果由我来决定。我还是很怀疑，这无法解释造剑师谷地发生的怪事。什么？可是我都通过了。不管怎样。 除非找出村庄怪事背后的真相，否则你别想得到赦免。很抱歉，内陆人，看来我得再请你帮一个忙了。一帆风顺。 威奎斯特家的人有什么事？坚持才能获胜。
行动。
欢迎来到造剑师谷地，很抱歉这里一团糟，我们正忙着应付这些女巫，除非你打算留下来帮忙，否则还是走吧。别闲聊了，都听到了吗？这个内陆人要帮我们夺回村庄，希望你背包里藏了迷你大军。
有话快说。女巫没有一个是好东西，速战速决。你来这里做什么？好了好了，快回去作战。有话快说，别闲聊。听好了，大家，我们要守住这条路，让撤离的村民都能逃走。跟守卫一起就位，挡住从村子里来的怪物。看样子我们被发现了，保护村民。从村里打过来了，守住。我需要靠你。看来他们派出大家伙了，做好准备。我需要先选定目标。这是最后一批村民了，要是运气好的话，他们就能平安抵达洛港村。你来这里做什么？好了好了，快回去作战。速战速决。女巫没有一个内陆人，我得警告你，一定要避开矿场。我不知道他们想要什么，但从那里来的魔法似乎会把生命一点一滴吸干。我在那里损失两个人了，你千万不要当第三个。不能攻击他。我不在距离范围内。他太弱了，这座村庄是女巫的，你清楚。Come on.
女巫会吞噬一切。范围内，我没有目标。他太远了，我需要靠近一点。我不在距离范围内。有话快说，别闲聊了，速战速决。你来这里做什么？女巫没有一个是好东西。有话快说。好了好了，快回去作战，速战速决。女巫没有一个是好东西。这些烦人的家伙成功的让我们创造的东西造反了，你一定很得意吧？无所谓，看看你污秽的敌人有什么下场。神徒们，把造反的东西杀了！我绝对不容许任何人干扰我。不过，凭这一点本事，想打败高阶女巫可没那么容易。看我的！你认输吧，我们一定会让所有人姐妹众多，库尔提拉斯必亡。你来这里做什么？好了好了，快回去作战，别闲聊了，有话快说。女巫没有一个是好东西。速战速决。
你来这里做什么？速战速决，好了好了，快回去作战。总算注意，在此宣布审判结果，对造剑师古帝下诅咒的女巫其实另有其人。威奎斯特小姐，你可以走了，我向你道歉。谢谢你，治安官，我们走吧。有什么事吗？那些女巫一定会受到治。太好了，我们现在小心。你找威奎斯特家的人有什么事？是埋伏，快保护村民。陷阱无法继续牵制他们，敌人又来了。哼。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母亲会杀了你，露西尔·威奎斯特。内陆人，我们会保护小姐，你去杀掉首领。女巫会是怎么回事？告诉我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小姐，情况非常危急，女巫会的影响已经扩及佐斯瓦各地了。
山那头有很多地方都被他们占领了，我们只剩下一点点人在防守亚罗姆之地。我父亲呢？他对这件事采取了什么应对措施？他被抓走了，小姐。在我们听到你在接受审判的时候，正在想办法营救他。好吧，看样子我们要对这些女巫主动宣战了。我知道应该怎么做。祝你一帆风顺。我有很多幸运星，想要吗？再见，再见。我有很多很多商品。再会啦，古鲁摩的朋友。你好，旅行者。荣耀归于威奎斯特。这里很少见到陌生人。你先带兵到亚罗姆之地去。这里被我先去其他地方，然后再跟你会合。小姐，可是那样不安全。别说了，元帅，这位勇士会跟我一起去，绝对不会有事的。希望是这样，小姐。整队走，出发。走吧，我们到高进之路去。内陆人是吗？灾祸降临在女巫身上，这里很少见到陌生人。我们都管好自己的事就好。内陆人是吗？烂掉的谷子也可能再长出来。我听到什么风声吗？稳定向前。
先选定目标。不在距离范围内。
他太远。我们都管好自己的事就好。这里的诅咒，烂掉的骨子也可能在你。内路人是吗？请说明来意。别靠近我，内路人。有听到什么风声吗？别靠近我，那路人。请说明来意。千万不要插手女巫的事。